我最有印象就是他那个哒哒哒哒哒，那时候觉得超炫的。哇，你们的生命中有没有类似像这样的盟友呢？哇塞，他真的讲，他讲到心里面，他走心了，你真的走心的，真的。我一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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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而且他是可以帮你很多很多，是没错，工作上、音乐上、灵感上。来，我们看哪一台呢？看哪一台？看看什么？等一下，两位都是在台湾音乐史上开始全新旅程的两位非常重要的人物。哎，我们。哎呀 ，J 校的要讲一个 ，Karen CC 的要讲一个哦。简单的，是我小时候的记忆，因为我的印象中，我都会跟我的家人一起在家里面看，对，然后就是每一次都会很开心啊。OK， 所以这是跟家人的记忆还不错。那 J 校呢？其实我变形金刚的记忆来自于最早期小时候，但是那个好像在我小时候，它只播。可能几年就已经差不多已经到它的末端了，是是，就是80年代的那个，可能是重播的 maybe， 是是是是，对对，就是，而且我最有印象就是它那个哒哒哒哒哒，对，那时候觉得超炫的。哇，变形金刚这个故事啊，好比说这个博派一直以来都是人类的好盟友啦。是，你们的生命中有没有类似像这样的盟友呢？我是觉得可能自己专辑的制作人吧。哎呦，那个一起去做出你自己的作品，然后这个其实蛮就是有那种。兄弟，哇塞，他真的讲，他讲到心里面，他走心了，你真的走心的，真的。我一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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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而且他是可以帮你很多很多，是没错，工作上、音乐上、灵感上。我的话应该是家人，因为我跟家人的相处方式就像跟朋友一样啊，对，所以我遇到什么困难啊，什么都会跟他们说，他们是最挺我的。太好了，好，那么每个人对于心中的盟友啊，都有不一样的定义。那么人类的盟友到底是不是变形金刚呢？